我要一只小毛驴，我从来也不骑。小七，我们要去干嘛？找工作呀！你那么难养，不工作怎么行？不难养啊，我都不挑食呢。老板，给我来根烤肠。哎，人生无常，大肠包小肠。那小七，你还不赶紧找工作去上班？我可养不了你。